那别打死我的孩子，那我去压岁去。小辫妈，那小子你去。妈，你们父母这个称呼，你们一直为俺辛苦付出，现在俺长大了，不能心里没点数。妈，你拿着。行，你多吃点，你都瘦了。妈，我真吃不了了，我去抓俺去吧。不用，我就抓了。妈，咱在家里都忙的活。